冷水下锅，1碗水差不多就行。然后把生蚝放在蒸笼上，它这个鼓面、碗面朝下，平面往上，不用放太多，平铺蒸笼就行了。盖锅盖，大火，等水开冒气了，计时3分钟。时间到3分钟。这个有的口会张开，有的口没有张开，也是正常的。这个蒸的口都打开，哎呦，very肥！哎呦我去！哎呦，太肥了！这样蒸出的生蚝特别嫩，特别鲜，熟透了。所有蒸熟的肥豆 ，O 不 OK？ 再做一个蘸料：蒜、青红辣椒，加入少量凉拌酱油、醋、蚝油放进去了，再来点白砂糖提鲜。烧好了热油泼它，再加点香菜，可以加点红油，更有食欲。这适用于所有的海鲜蘸料，你可以双击屏幕，永久的保存在自己的快手里面了。